是一个很难办的案子，但却有一只菜鸟加入。坐在警局的座位上，如坐针毡的。学姐跟队长之间有一些纠葛，我会有点像是被夹在中间，很像一个夹心饼干。我每天收工，我都会跟蔡伟讲一句话：我真的很不好意思，我们第一次合作，我们每一场戏看到你，我一定会骂你。阿伯嘞，给我翻出来，带回警局。可是我看着吴杰这个角色的时候，我心里要有我爱你，可是那个我爱你是。吴姐，我告诉你，我好歹还是你的长官，你掉哪都一样。吴姐其实在一开始的时候并不是那么想要理蔡伟，笑笑的，但是是很难以亲近的。滚！哦，哥，滚！这里面的第一个震撼教育就是跟一姐到了解剖香艳室，我们是真的在那个空间去拍摄，然后非常的冷，不知道是空调很强还是。当我走到那门口的时候，是法医香艳室、啊，这是真的，是真人了，有点重，真人，啊操，真人，真人饰演，啊、然后把法医顾问所给的照片，化妆组做了特效化妆，更能够让观众了解到我们的认真以及它的写实性。大概快一个月的时间，我们都在训练。还有女明星的包包一打开，为什么都是手铐跟枪？练翻滚，练防身，练擒拿，还包括靠手铐。我们人生在世就只能靠自己。其实林佑生也很会上铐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厉害？没有，很自然，就是。抓到手就凹了，然后他说：“哎，你警察？”我说：“不是啊。”当然说我年纪太大了，不能考。我们以前第一次合作的时候，我们是打了两个月的假，这一次算是有一点回忆到当年的感觉。在抓狂的时候，可能还要保留一丝兄弟情谊吧。想看我精湛的演出吗？呈现出一个你应该没有看过的陈为民的模样。请大家一定要进戏院去支持我们哦。